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谢老板。这一期视频呢，展现出来的是一台 Lisa 电脑。这台 Lisa 电脑呢，是以乔布斯女儿的名字而命名的一台电脑。然后呢，现在是饱经沧桑，导致它现在是无法开机。我最后一次开机的情况是花屏，主要原因应该是一个内存有问题。然后当时呢，还有一个什么，RO 版都没有上，所以开机直接是花屏。当年的设计呢也是非常了不起的，包括它的一个整体的外观设计，还有一个内部构造啊。当年先说一下啊，这个是一个软区，软区呢是用了一个3.5寸的盘，然后上面还有一块硬盘，但是这一台呢是低配版的，所以就没有硬盘。总的外观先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外观是这个样子的啊。后面呢就是一些金手指的一个插头，有9针的一个 VGA 鼠标线，还有一个接外接的一个打印机啊什么的拓展坞啊，它都可以支持。这一台呢是一个12寸的一个黑白屏幕的一个显示器，内置的一个是最大支持2MB 的一个内存扩展。首先再汇报一下我的一个工作的一个进度情况啊。这边呢是一个内置的所有的一个板的一个状态样式啊，这个呢是它的一个尾部的一个状态样式，也就是说尾巴呢都是这个样子。这边呢就是一块那个电源板子啊 ，I/O 板子 ，I/O 板子呢是很容易坏的，就是一个421，这块421呢我已经做好了替代芯片。421的芯片，这一盒子里边都是一个 Lisa 的一个配件，所需要做出来的一个转接东西，包括硬盘、软器转接，这是个转接卡，然后这边有一个421的一个电源管理芯片的一个转接。421呢是一个最容易坏的。这块芯片呢，现在试用的是一颗402的一个芯片来代替，然后重新来写入，去代写它一个421，然后插针正好插到它的上面。好，这样的话我就的421可以代替完了，其他芯片都是非常好找的，主要是一颗421是坏了以后自己是没办法修复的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我复刻的其他的一个部分，这些部分呢是一个3D 打印出来的，这些然后是金属的一个折弯，然后内脏看完了以后，我们再看一下金属折弯部分啊。金属折弯部分呢也是1:1的去一个折弯，去一个测量。其实这个呢就是一个整个 Lisa 部分的一个内部的一个样式啊，我们再把一个我们自己做的一个内脏给移进去。好，这个就是一个移好的一个内脏样式，内脏是完全没有问题，非常体贴。内脏以后就是到这边的一个电源，我们现在做的这些零部件呢或者配件呢都是完全是仿制，就是说 Lisa 原装的去定做啊。然后这边呢是一个硬盘，我们打开硬盘来看一下啊。硬盘也是1:1的去复刻。因为这个还是铁架子嘛，所以没有办法去固定，只能用一些胶带去简单的一个去固定一下。好，这是个硬盘啊，这边有一个原装的一个螺丝，硬盘铁架子，这个是一个铁架子的一个外形啊。
是完全没问题的一个推进去。然后再看一下这边的一个构造，这边里边的一个构造和外边的构造是完全能重合在一起。然后推进去，硬盘和内存的一个支架。然后我们打开原装的，再对比一下。其实这台电脑设计的一个最厉害的地方，也就是说整个电脑的外壳呢，它其实没有一颗螺丝的，也就是说拆这台电脑呢是不需要螺丝的。OK， 然后我们再看一下 Lisa 的一个内部结构的一个构造啊。这边呢就是一个硬盘，硬盘的呢还是这颗螺丝，这个螺丝可以按压的，然后固定到一个主机上面，然后上面是一个软驱，3.5寸的软驱，在上面模拟它的输出的一块电子硬盘，做的是一个26 pin 的针脚，跟原装的硬盘的大小呢，怎么说呢？会稍微粗鲁一点，但是我后期呢会做一个叫什么？会做一个外壳，再做一个 3D 打印的外壳，让它的外形呢做的非常相似。现在只是一个内脏嘛，内脏这边有一个我的 logo， 然后这边是一个它的一个硬盘，然后其他就是一个存储介质啊、电阻啊、电容啊什么的。啊，反过来就是一块 Arduino 的一块板子啊。这块 Arduino 的板子呢，其实也是很好用的。如果用国外的话就非常贵，用国内的话就非常便宜。然后再看一下这边的一个内部构造啊，这边的一个内部构造呢，其实就是跟我刚刚拍到的地方呢是一模一样啊，一模一样，真的是1比1的去复刻。然后这边呢就是一块 CRT 呢就是上边就有几个4颗螺丝，4颗螺丝一拆 ，CRT 就拆下来了，跟这边是一模一样的，也是用这个固定的。然后这边呢就是一个 CRT 的尾板，然后我们再转过来拆一下这个 Lisa 的原装 Lisa 的一个真正的一个内部构造啊。那其实不是螺丝，因为打开就知道了，它只是旋转一下90度，然后它就可以出来了。因为有时候卡的比较紧嘛，但是旋转一下就能出来。OK， 我们再看一下内部啊，这个真的不是螺丝，只是一个就很现代化的一颗小锁，然后在底盖是插上去的，插到2个槽里边，这边也是2个槽，然后我们再把我们复刻的去旋转过来，好，刚刚好插进。我现在用原版的插进去，插销，然后这边的一个插销都是刚刚好，然后再锁上，就是一模一样的，它能用外壳去刚刚好的抵上。OK， 这个就是一个尾板。那我们再打开一个机顶盒，这个机顶盒打开也是非常简单，直接脱下来，放到这块上面。非常的一个原装啊，非常的原装，1比1的能放得上去啊，所以这个内脏龙骨支架呢也是做的非常的一个漂亮。那么重点来了，这块是怎么拔的？我刚刚是怎么塞进去，它就是怎么拔，因为它里边真的是没什么技巧，它连接就是一个硬连。OK， 拔出来了，也就是说跟我刚刚那一块 3D 打印的是一模一样的一个接口，一模一样的一个样式。这就是一个里边内部的一个样式啊，它上面那个接口呢，其实每个接的呢都是有一个小的一个卡扣啊。这一块呢是一个 memory， 它这块 memory 呢是非常小的，最多只有一个 1MB 啊。中间这一块啊就是一个 CPU 了。CPU 板子呢是一个摩托罗拉的一个当年设计啊，上面还有一个镀金的一个样式，然后再反过来。就是一块电源板啊，这块电源板就是一个用了一块421的一个电源管理芯片。这一块芯片呢是有数据的，所以没有办法去用其他的任何现在的一个零件去代替，所以这一块是最头疼的一个东西，对吧？然后再看一下啊，电源部分，其实当年设计的都是一个非常模块化的一个组合方式啊。
但是其实这一台呢是一个1982年的电脑，所以做到可拆卸的一个模块化设计呢是非常不容易的。这一块呢是一个原装电源，也可以随时替换，只要坏了我们就可以换原装电源。这块电源呢是120伏60赫兹的一块电源，总功率是150瓦，然后再塞到我们改装的，不能说1比1啊。那么最后就是剩下来就是一个显像管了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显像管啊，现在剩下来的显像管呢，这一块呢是一个，其实有些 Lisa 呢会显示这个显像管的名字啊，因为我这一台呢现在是看不到，但是我主要能看到这边是日本制造的，它这个高压包是日本的。但其实有些好的 Lisa 的话，会选择了一个美国的一个克林顿一个显像管，这一台有可能是索尼的显像管。然后这边是一个尾管啊，这边一块工作区域呢，就是说显像管的一个工作电源管理的一些逻辑板，这里边是有高压的，所以大家玩的时候要小心一点。然后到这边的话，大家能看到有一个喇叭，喇叭呢就是没有什么好说，它只是会发生滴滴滴的声音，其他就 Lisa 我就整个 Lisa 就已经拆完了，整个外观也就是1比1的去参考吧。去样式去复刻，不知道大家还有什么疑问，还有什么兴趣去，比如说去交流，包括这些硬盘啊，然后鼠标、键盘的一个转接的一个做法，还有一个，我还给硬盘做了一个继电器，这个继电器的作用呢，就是一个啥？这个继电器的作用就是模拟一个真实的一个硬盘去发出声音，因为有些真实的硬盘去发声音的话，会有个滴滴滴滴滴滴的一个去卡的一个卡盘的一个声音嘛，所以必须要有个继电器去模拟，其他办法没法去模拟，对吧？然后原装的话，其实腐蚀的也非常严重，只能用现在的一个方案去代替它来解决你腐蚀的一个板子。然后我这边呢都是1比1的去复刻。去组合它，或者说去代替它。总的来说呢，今天的视频应该就这个样子，因为没法再去做深度的去改装啊，或者说什么的，因为怎么说呢，总的精力也就这么多，我已经是慢慢的一步的去复刻出来，已经是非常不容易了。所以想要做到更好的，或者说更细致的话，那大家就尽量看我后期的视频吧，总有一天我会把这台 Lisa 会点亮给大家看的。OK， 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想要交流玩 Lisa 的小伙伴可以私信我，我这边都有电源出售啊，或者说I/O 芯片的出售啊，包括显像管，我都能帮你解决啊。硬盘是更小意思了，好吧？好，拜拜。